收看电玩宅速配，我是主持人咖啡。如果一款游戏要花46年才能全部完成它的结局，那你是不是会因此却步呢？万众期待的经典角色扮演游戏《博德之门三》终于要在8月正式登场啦！不过官方竟然公开了一项非常惊人的情报，到底是什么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经典角色扮演游戏《博德之门》系列最新作《博德之门三》预定美国时间8月3日在 PC 平台登场，9月6日推出 PS5 版本。针对本作的结局，官方近日竟然给出了一个非常惊人的消息。研发团队助理写作负责人在访谈影片中聊到，他为了游戏结局花了大概6个月的时间去实验。而被进一步追问游戏结局到底会有多少变化时，他竟然给出了17000种变化的答案。随后发行总监更是在 Twitter 发文表示，他们发现了17000这个数字，可见情报准确率极高。如果一天体验一个结局不间断，要全破17000个结局就必须花费46年才能完成。另外官方也提到，博德之门三将会有约174小时过场动画，可见游戏内容超级庞大。本作先前甚至还公开了人熊交欢的原始野性激情画面，造成热烈讨论，因此这次的游戏详细剧情也是备受各方关注，相信玩家已经迫不及待想要玩到这款作品了。不过如果真的有那么多种结局，观众会有时间或者想尽力把它全破完吗？欢迎留言跟我们讨论哟。 You are the chosen one.